今晚，让我们回到400多年前，你将成为京城的一位烤鸭师傅。你是如何靠着一个小小的摊位养活一家人的？现在，请跟随我的声音，我们的故事就从你与鸭农的交易开始。城中更夫的梆子已经敲过最后一轮，你知道是时候起身了。你没有点灯，摸索着穿上粗布外衣，推开房门，院子里的石板地透过布鞋底传来一阵冰凉。天是深蓝色的，几颗寒星坠在上面，又冷又亮。那个人已经到了，靠着院墙根蹲着，身前是2个半人高的木笼。他是通州的鸭农，每隔几天就来一次。他的衣角还带着水汽，那是从运河上带来的。你们之间无需言语。你在他身旁蹲下，把手伸进木笼。你的手指先是摸到微凉滑腻的羽毛，然后陷进一只鸭子温热的胸口。鸭子在你的掌心下不安地动了一下，但没有挣扎。你用拇指和食指用力捏了捏，感受着皮下的那层脂肪足够厚实。这是甜味了足足100日的证明，也是烤出脆皮的关键。你看了一眼它的毛色，光润，没有杂色。你把它抓了出来，放进自己身后的空筐。你重复着这个动作，把手伸进另一只鸭子的羽毛下，有的太瘦，你松开了手；有的毛色暗淡，你也没有碰它。鸭农全程看着你的动作，并不出言。他知道你的手艺，也相信你的判断。这不只是买卖，这是一种约定。他负责养出最好的鸭子，你负责把它变成京城里最好的吃食。清点完数目，你从腰间的钱袋里数出约定好的铜钱，放在他伸出的手掌里。他没有细数，直接揣进怀里。你们互相点了一下头，这便算是告别。他挑起空了的扁担，转身融进院外的黑暗里。你知道正阳门的城门还要1个多时辰才会开，他需要找个地方等着，才能出城回家。院子里又只剩下你一个人，还有你身旁那几筐被选中的最肥美的鸭子。你的一天现在才算真正开始。你把鸭子拎进屋后的小棚，这里是你的方寸天地。一块厚重的枣木案板，几把磨得发亮的刀，一口盛满水的大锅。这里没有旁人，只有你和接下来的活计。你从筐里抓出第1只鸭，它在你臂弯里最后一次扑腾，然后便安静下来。你左手固定住它的翅膀和身体，右手拿起一把锋利的短刀，动作没有一丝犹豫，在鸭翅下划开一道小口，找到血管。你将鸭子倒提，温热的血顺着刀口流进你预先放好的陶碗里，一滴不剩。很快，他的身体就彻底松弛下来。棚角的大锅里，水已经烧得滚热，蒸腾的热气模糊了你的视线。你拎着鸭脚，将整个鸭身浸入水中，停留片刻，随即提起。时间的长短全凭经验，长1分则皮烂，短1分则毛固。你把烫好的鸭子放在案板上，开始褪毛。你的手指快速顺着一个方向，成片地将湿热的羽毛撕下。起初是粗长的硬鳞，然后是贴身的绒毛。你专注在自己的双手，看着灰黑的羽毛下，逐渐露出大片大片干净、泛着微黄的皮肤。这个过程是重复的，一只接着一只。棚内的地面上很快就堆起了一小堆湿漉漉的羽毛。接下来是关键的一步，你将褪好毛的鸭子平放，没有像寻常屠户那样剖开它的胸腹，那是外行的做法，会毁了一只好鸭子。你家的手艺讲究的是体面。你抬起鸭子的一侧翅膀，在你刚才放血的那个小口上，用手指将其稍微撑大，然后你将右手食指和中指并拢探了进去。你的手指像是长了眼睛，在这具小小的躯体里摸索。你熟悉这里的一切。你先是勾住气管和食管，用力一扯，
将它们从胸腔中拽出，然后你的手指继续深入，摸索到贴着胸壁的心、肝、针，以及藏得更深的脏器。你用指尖小心地将它们剥离，同时绝不能弄破任何一寸内壁。你的手腕以一种旁人无法理解的角度扭转，指尖在鸭子的肋骨间游走。你将掏出的内脏放在旁边的盘子里，最后你用一块湿布伸进那个小口，将鸭腹内最后一点血水擦拭干净。你把手抽出，鸭子的外表看起来几乎完好无损，它成了一个封闭的容器。这便是你家烤鸭肉嫩多汁的秘密。你拿起一根细长的芦苇管，管身已经被摩挲得光滑油亮。你从鸭子颈部的皮肤下将管子插进去，一路小心地捅到胸口的位置。你不能捅穿鸭皮，也不能让管子扎进鸭肉里，它必须正好停留在皮与肉之间那层薄薄的筋膜上。你深吸一口气，将嘴唇贴上芦苇管的另一端，开始缓缓地吹气。你的腮帮子鼓了起来，脖子上的经络因为用力而微微凸显。空气被注入鸭子的皮下，你用另一只手轻轻按压着鸭身，引导着空气流向每一个角落。你看着手中的鸭子，它正在发生一种奇妙的变化。原本松弛的鸭皮肉眼可见地膨胀起来，从鸭肉上分离，它变得饱满、圆润、光滑。那些细小的褶皱都被撑开，整只鸭子像一个被吹得鼓胀的皮囊。当鸭皮被撑到极致变得紧绷时，你停止了吹气。你迅速拔出芦苇管，并用一节麻绳将鸭脖下方的开口扎紧，把空气严严实实地封在里面。你将吹好气的鸭坯用铁钩挂起，整齐地排成一列。你提起一旁炉子上滚开的热水，用长柄勺舀起，从上到下均匀地浇遍鸭身。滚烫的热水一接触到鸭皮，表皮立刻收缩，变得更加紧致。那些原本肉眼难辨的毛孔在热水的刺激下完全闭合，形成一层光滑的保护层。这是为了让鸭皮在烤制时更加酥脆。然后你端来一个小陶碗，里面是早已备好的饴糖水。那是一种用麦芽熬成的糖浆，颜色是深邃的琥珀色，质地粘稠。你用一把小刷子蘸着糖水，开始为鸭坯上色。你的动作轻柔，像是画师在为一件珍贵的作品上光。从脖梗到胸脯，从鸭背到翅膀下方，每一寸皮肤都被均匀地涂上了一层薄薄的糖衣。在棚内昏暗的光线下，这些鸭坯的表面泛起一层微光，仿佛被提前镀上了一层流动的金色。最后，你将这些穿上金衣的鸭坯一只只转移到院子角落的通风处挂好。清晨的微风会带走它们皮肤上最后的水分，让那层糖衣变得坚实。它们静静地悬挂在那里，等待着几个时辰后，火焰的加冕，卯时3刻。东方的天空刚刚透出一点灰白，正阳门的门钉在晨光下还是一片冰冷的黑色。你推着你的木车抵达了前门大街的胡同口，车上挂着一排风干好的鸭坯，在微光里像一串巨大的琥珀。这是你的地盘，你在这里摆摊已经5年，每天都在同一个位置。你做的第一件事是停稳车子，从贴身的衣兜里掏出一件东西，那是一张折叠起来的棉纸，边缘已经有些磨损。你小心地将它展开，挂在木车最显眼的上手。这是一张由铁5成兵马丝发的。你记得当初为了办下它，托了自家媳妇的远房表兄，那人在衙门里当差，你送去的2只鸭子和1小吊钱才换来这张纸。没有它，你就是占道经营的油贩、巡街的官兵，随时能掀了你的摊子。有了它，你就是有了名号的正经手艺人。每个月你都要按时把固定的市税交给巡栏官。
那钱不多不少，刚好是你卖出3只整鸭的利钱。你看着那张纸上已经有些模糊的红印，心里清楚，这张纸的分量比你1车鸭子都重。你开始布置摊位时，隔壁卖炒肝的老张也到了，他的摊子紧挨着你，只隔着3尺宽的距离。你们没有交谈，只是在彼此的视线对上时，都默契地点了点头，这就够了。这一个点头确认了彼此的边界。在这条街上，手艺人之间有不成文的规矩，谁也不能越过那条无形的线，那是对别人生计的尊重。老张的客人不会挡住你的炉子，你的食客也不会坐到他的凳子上。这种默契比5成兵马司的有铁更管用。它让你知道，在这偌大的京城里，你不是孤身一人，规矩之后便是营生。你弯下腰，用一把铜钥匙打开车下方的木柜。这是一个巧妙的设计，白天是储物空间，晚上能把所有家当都锁在里面。柜门打开，一股混合着酱香和木头味道的气息扑面而来。你先搬出的是2条榆木长凳，凳面被常年使用磨得油光水滑，在晨光下泛着温润的光泽。你把它们一左一右摆在摊前，位置不偏不倚，刚好能容纳4、5个人坐下，又不至于挡了行人的路。你取出厚重的枣木案板，架在车沿上，形成一个稳固的操作台。你用一块干净的湿布在案板上来回擦拭了3遍，这是你每天的习惯。案板是你的脸面，必须一尘不染。然后是几个大小不一的陶罐，你依照固定的顺序将它们摆在案板的里侧。最大的一罐装的是甜面酱，这不是外面铺子里卖的货色，而是你媳妇用当年的新面加了豆豉和井水，在院子里的阳光下足足晒够3个月才制成的。它的颜色是深沉的红褐色，气味醇厚。旁边的小罐里是切得细如发丝的葱白，用清水浸着，保持着脆嫩。另一个罐里是翠绿的鲜黄瓜条，是你昨天傍晚收摊后特意去菜市挑的。最后，你从木柜最深处捧出一个用厚棉布包裹的圆东西，你把它放在案板一角，解开布包，露出一摞码得整整齐齐的荷叶饼，饼还是温的，那是你媳妇在你出门前刚刚烙好的。你把棉布重新盖上，只留一个小角，一切布置妥当。你的摊位不大，但每样东西都有它该在的地方。这方寸之地就是你一天烟火的开始。你看着这一切，心里感到一种踏实。日头从街对面的屋檐上探出头，给你的摊位镀上了一层金边。街面上的行人开始多起来，空气里混杂着早点的香气和土路的陈味。是时候生火了。你的炉子不是常见的长口炉，而是一个半人高的圆筒形泥炉，内里用厚厚的黄泥混合麻刀糊过，能最大限度地聚拢热量，这在燃料昂贵的京城至关重要。你从车下取出几块劈好的枣木，这是最好的燃料，火力温而不燥，烧起来还有一股果木的清香。枣木是你在秋后托通州的鸭农特意从乡下捎来的，城里的柴薪铺子卖的大多是来自西山的石炭，那东西火旺，但烟大未冲，会毁了一炉好鸭。你把木柴架好，用火镰打着火绒，引燃了干透的木屑，火苗舔舐着枣木，一股青烟升起，随即转为稳定的红光。炉膛里的温度在迅速升高，你感受着那股热浪，估摸着可以下第一只鸭子了。你从车上取下风干得恰到好处的鸭坯，用一根长长的铁杆穿过鸭脖下的绳套，小心地送进炉膛。然后你盖上一块厚重的铁盖，将所有热量都封锁在里面。这便是焖炉。不见明火，全凭炉壁的热力把鸭子由外到内焖熟，没有沙漏，也没有钟表。
你知道，大概需要1炷香的功夫。你刚把炉盖盖好，一个熟悉的身影就在摊前坐下了。他是附近德源祥绸缎庄的朝凤，姓王，人们都称呼他王朝凤，这是对大商号里管事先生的尊称。他穿着一身将洗干净的靛蓝布袍，手指上戴着一枚银戒指。他没有看你，只是习惯性地用手指敲了敲桌面，发出2下轻微的声响。他照例要了半只烤鸭，并嘱咐你多给一些酱，这是他多年的习惯，意味着他今天生意开张顺利，心情不错。你转身朝他点了点头，手脚立刻开始忙碌起来，从陶罐里舀酱，取葱丝，摆放荷叶饼。1炷香的功夫将近，炉膛里开始弥漫出油脂的焦香，那味道霸道地压过了街面上其他的气味。你估摸着时间，打开炉盖，一股热浪夹杂着浓郁的肉香扑面而来。你把烤好的鸭子取出，它的表皮已经变成了完美的枣红色，油光锃亮，饱满欲滴。你将滚烫的烤鸭放在案板上，你的左手用布垫着，稳稳扶住鸭身，右手换上了一把薄而长的片刀。这把刀跟了你10年，刀刃已经磨去1/3，却更加锋利顺手。刀刃落下，你能感觉到鸭皮极轻微的阻碍，随后便是一路顺畅，一片皮肉相连的鸭肉应声而落。你的手腕灵活地转动，每一刀的厚薄、大小都几乎完全一致。你没有刻意去看，你的肌肉已经记住了这种感觉。你一边片鸭，一边用余光留意着炉火的情况，确保下一只鸭子的火候不出差错。很快，半只鸭子就被你片成108片，不多不少，整齐地码放在白瓷盘中，呈扇形散开，皮朝上，肉在下。这手艺曾引得街面上的人驻足围观，但王朝凤早已见怪不怪。他看中的不是花样，而是这始终如一的品质。你将盛着片鸭的盘子、一小碟酱、一撮葱丝和几张温热的荷叶饼一同放在一个木托盘里，端到王朝凤面前。他拿起一张饼，用筷子抹开一层深沉的甜面酱，再夹起几片鸭肉蘸了蘸酱，配上几根葱丝一同卷进饼里。他把饼卷送入口中，咀嚼时眼睛微微眯起。他从袖中取出一小串铜钱，数出20文放在桌上，钱是足墨的，没有短缺。他这样的体面人不会在这种小事上计较。你看到他脸上露出的那种满足的神情，也看到那20文油亮的铜钱。你知道，你这一天的生意就算正式开张了。这时候，一个穿着号坎的年轻士兵走了过来，你看得出他的身份。他身上那件青布号坎，前胸后背都缀着一块白色的方布，上面印着京营2字，这是京城卫戍部队的标志。他的年纪不大，最多18、19岁，脸上还带着一丝少年人的稚气，但眼神却因为军旅生活而显得有些木讷。他的手一直按在腰间的佩刀上，那似乎是下意识的动作。他站到你的摊前，目光在你挂着的那排烤鸭上来回看寻。你能从他的眼神里读出一种渴望，那是对油水和肉食最直接的渴望。军营里的伙食大多是糙米饭配一勺没什么油花的菜汤，1个月也难得见几次荤腥。他似乎犹豫了很久，才终于下定决心。他告诉你，他要1角鸭子，1角就是1/4只，这是最少的分量，通常是给那些嘴馋但囊中羞涩的客人准备的。你点了点头，取下一只烤得恰到好处的鸭子。你没有问他要带走还是在这里吃。军营有军营的规矩，当值的士兵是不能在街边坐下吃喝的。你在案板上迅速地将鸭子斩成4份，取了靠腿的1角，用刀背将骨头拍松，方便啃食。
你没有像给王朝凤那样精细地片成薄片，而是剁成几大块，这样更实在，也更符合一个士兵的需求。你正准备用一张油纸把鸭肉包起来，那个年轻的骑军却叫住了你。他有些不好意思地指了指你的酱料罐，他问你能不能多给点酱，不要葱丝和饼。你明白了，这鸭子不是他一个人吃的，这是他揣着几个弟兄凑出来的月饷，带回营房给大伙儿开荤的，酱料滋味重，下饭。你没有说话，只是多舀了2大勺粘稠的甜面酱，厚厚地涂在鸭肉块上，再用油纸仔细包好，递给了他。他从怀里掏出几枚铜钱，一枚一枚地数给你。铜钱被他的手心捂得有些温热，上面还沾着汗。付完钱，他把那包沉甸甸的鸭肉揣进怀里，像是揣着什么宝贝。他临走前向你打听最近九边的军情。他说，营里的教官们最近操练得紧，有传言说北边的鞑靼人又不老实了，或许要抽调经营的人去宣府或者大同协防。他的语气里有对未知的恐惧，也有年轻人建功立业的隐隐期盼。你告诉他，你只是个卖烤鸭的，不懂这些军国大事。他有些失望地咂了咂嘴，转身汇入了人流。你看着他那身单薄的号坎消失在街角，仿佛能闻到空气中那一丝若有若无的来自边关的风沙味道。送走齐军没多久，又来了一位客人。这位客人你不陌生，他是吏部衙门里的一名吏目，姓钱。他不像王朝凤那样体面，也不像年轻齐军那样窘迫。他穿着一身洗得发白的旧衬衫，头上的方巾也有些歪斜，但收拾得还算干净。他身上总有一股淡淡的墨汁味，那是常年在文书堆里打滚留下的印记。这个人精明，或者说是小地方出来，在京城官场底层摸爬久了，自然养成的一种算计。他绕着你的摊子看了一圈，没有立刻说话。他先是指着一只挂着的鸭坯，问你这只鸭子有多重，能不能算便宜些。你告诉他，你的鸭子不按斤两卖，只论只半只或一角，这是你雷打不动的规矩。他又问你，如果他买半只，能不能多送他几张荷叶饼。你摇了摇头，你的饼都是你媳妇一张张烙出来的，不多不少，刚好够一天的量。他的脸上露出一丝不易察觉的失望。他跟你抱怨说，如今京城的物价一天比一天高，衙门里发的俸禄却几十年不变，还是洪五爷那时候定的数目，到手的俸米折成宝钞，再换成铜钱，真正能用的已经没剩多少了。你安静地听着，你知道他说的是实话。吏目听着像官，其实不过是个办差的吏，他们不算在朝廷的品级之内，身份尴尬，收入微薄，却要在这皇城根下维持一份读书人的体面。他见讨不到便宜，终于不再绕弯子，他告诉你，他还是要半只鸭子，骗得精细些。今天中午他要招待一位刚从家乡来京城办事的同乡。他说，那位同乡在地方上颇有能量，或许能帮他在科考上寻些门路。他言语间流露出对晋升的渴望，以及对自身立身份的无奈。对他这样的人来说，只有考中举人进士，脱去痢疾，才算是真正的出人头地。你一眼取下一只鸭子，给他细细地片了。你的刀工丝毫没有因为他的斤斤计较而打折扣，手艺人的本分不能因为客人的身份而改变。你把片好的鸭肉、葱丝、酱料和不多不少6张荷叶饼打包好，递给他。他接过油纸包，从钱袋里摸索了半天，才凑齐了钱。他把铜钱递给你时，又顺口问了一句，能不能把剩下的那半副鸭架子送给他。他说，拿回去加点冬瓜熬锅汤，也能算一道菜。你看着他那张被生活磨平了棱角的脸，想了想，
还是把那半副还带着不少残肉的鸭架子一并包给了他。他得了这个意外的好处，脸上终于露出一点真诚的笑意。他向你拱了拱手，说了一句成情，便提着那一大包东西匆匆忙忙地走了。你知道，这半只烤鸭连带着那副鸭架，承载着他一个卑微利木对未来的全部希望。钱利木走后，摊前的客人暂时断了档，日头正往当顶上挪，这是一天里难得的一段闲暇。你用湿布擦拭着案板上残留的油渍，旁边的老张也闲了下来。他端着一个豁了口的粗瓷大碗，慢悠悠地走到你的摊前，碗里是他自家锅里刚出锅的炒肝儿，芡汁勾的浓稠，蒜香扑鼻。他把碗递给你，你也没客气，接了过来，转身从案板上片下几片烤得最焦香的鸭皮，放在他的碗里。这就是你们之间的默契，你来我往，互相换点吃食，也算是对彼此手艺的一种认可。老张靠在你的车边，一边呼噜呼噜地吃着鸭皮，一边跟你说起街面上最新的新闻。他说，昨天下午，一队锦衣卫校尉从西边牌楼那边过去，锁了一个人，直接押进了北镇府司。听说是个督察院的言官，因为上书弹劾当朝首辅，触了眉头。老张说话时，声音压得很低，眼神里带着一种平民对皇权最本能的敬畏和恐惧。你默默地听着，这些事情离你的生活太远，又太近。远的是朝堂上的风云变幻，近的是那些随时可能出现在街上的令人胆寒的飞鱼府。你只是一个摊贩，只想安稳地做自己的生意。老张又说起另一件轻松些的。他说，鼓楼东边那家姓宋的大户人家，这几天正在张灯结彩，好像是要办喜事。他已经打听好了，宋家嫁女儿，后天就要在门口搭棚摆3天流水席。他琢磨着，到时候把摊子挪过去，或许能多做些生意。你心里盘算了一下，大户人家办喜事，固然人多热闹，但来的都是吃席的，未必会买你的烤鸭。你摇了摇头，告诉老张，你还是守着这个老地方。你的主顾大多是这附近的熟客，挪了地方，怕他们找不着。这就是你和老张的不同。他做的炒肝是快食，图的是人流量；你做的烤鸭是硬菜，靠的是回头客和口碑。你们是邻居，也是对手，但更多的是一种共生。你们共享着这块地盘，也共享着由无数这样细碎消息构成的市井情报网。哪家铺子换了掌柜，哪条胡同在修路，甚至城里新开的澡堂子，哪个池子的水最干净，新来的戏班子，哪个旦角唱腔最婉转。这些信息在你们之间无声地传递着，它帮助你们判断今天的人流走向，预测未来几天的生意好坏，避开不必要的麻烦。这张无形的网，就是你们这些小本经营的摊贩，在这座巨大而冷漠的帝都里赖以生存的根基。一碗炒肝吃完，闲话也说尽了。老张拿着空碗回了他的摊子，你们之间又恢复了那种隔着3尺距离的沉默。但你知道，你们都在用耳朵听着彼此的动静，关心着对方的生意。午时过后，日头偏西，街上的喧嚣渐渐平息下来，行人们的脚步不再那么匆匆，大多数铺子也都进入了半休歇的状态。你的摊前客人变得稀稀拉拉，这是一天中最漫长也最熬人的时段。你靠着车辕，眯着眼看着街对面墙根下移动的光影。这时候，一个瘦长的身影出现在胡同口。你认得他，一个姓周的书生，他几乎每天都在这个时辰出现。他总是穿着一身洗得发旧的青色长衫，袖口磨出了毛边。他走路很慢，背微微佝偻着，仿佛被什么无形的东西压着。他不是京城人士，是来京赶考的举子。
在附近的一间低矮的会馆里租了个铺位，已经住了好几年。他和别的客人不同，他不买烤鸭，只买鸭架。你看着他走到摊前，他有些局促地避开你的目光，指了指你脚边筐子里那些烤过之后剩下的鸭架。这些鸭架上还零星粘着些许碎肉，对富裕人家来说是弃之可惜的鸡肋，但对他这样的寒窗世子而言，却是难得的忧心。他告诉你，他只要一副，你照例给他挑了一副骨头上残肉最多的，用蒲草绳仔细捆好。他从袖子里摸出2文钱递给你，这是你们之间的默契，价格远比一副鸭架应有的价值要低。你从未点破，他也从未道谢，只是每次都用感激的眼神看你一眼。今天他接过鸭架后，却没有像往常一样立刻离开，他站在原地欲言又止。你看到他眼中有深深的沮丧，他低声地向你念叨了几句，你听不太懂那些起承转合或是带圣人立言的词句，但你听懂了他的意思。他又落榜了。他说，今年的主考官出的题目太过刁钻，专在圣人经典的细枝末节上做文章。他准备了大半年的诗文，一篇都没用上。他感叹着，如今的科举考的不再是经世记名的学问，而是揣摩上官喜好的八股文章。那些辞藻华丽、四平八稳的文字，就像一个个精美的空壳，里面什么都没有。他还说，真正有才学的无人赏识，而那些善于钻营的权贵子弟，却能轻易窃据高位。他的声音里充满了读书人的愤懑与不甘。你不知道该如何安慰他，你只是一个烤鸭的，不懂什么家国天下的大道理。你默默地从棉布下抽出5张还温热的荷叶饼，用油纸包了，连同那副鸭架一起塞进他手里。你告诉他，空着肚子是做不成学问的。他愣住了，看着手里的荷叶饼，嘴唇扩动了几下，最终什么也没说。他只是朝你深深地做了一个揖，然后转身拖着那瘦长的影子，慢慢地走回了胡同深处。你看着他的背影，心里想着，这京城不知埋葬了多少像他这样的读书人的梦。送走周书生后，街面上的寂静持续了很长一段时间。午后的阳光让人昏昏欲生，你甚至打了几个盹。突然，一种不同寻常的气氛让你警醒过来。你抬起头，看到2个人正朝着你的摊位走来。为首的是一个中年男子，身材微胖，面白无须，穿着一身质地上好的宝蓝色直身，腰间束着一根犀角带。他的步态平稳，下巴微微抬起，眼神里透着一股久居人上的傲慢。你立刻就明白了，这是个内官，也就是宫里或某个权贵太监府上的管事。跟在他身后的是一个10几岁的小伙者，穿着一身利落的褐色短打，亦步亦趋。周围的气氛几乎是瞬间就变了。隔壁的老张不知何时已经缩回了他的摊位后面，假装在擦拭锅沿。原本在街边闲聊的几个街坊也都识趣地散开了。这条街仿佛突然被一只无形的手按下了静音。那位管事太监在你的摊前停下脚步，他没有说话，只是用挑剔的目光扫视着你挂着的那几只烤鸭，像是在审视什么货物。他的目光最后停在品相最好的那一只上。他身后的那个小伙者上前一步，用一种尖细但清晰的声音告诉你，他家主子要这只鸭子。你点了点头，正要伸手去取，小伙者又补充了一句，鸭子要整只的，不用你骗。这句话让你拿刀的手停在了半空中。不用骗，意味着他们不是在街上吃，也不是寻常百姓家买回去待客。这只鸭子是要被完整地送进一座普通人无法窥探的深宅大院里。你一眼取下那只最完美的烤鸭，用一张干净的油纸和蒲草细细包好，
整个过程中，你感觉那管事太监的目光一直停留在你的手上，那目光不带任何情绪，却让你感到一种沉重的压力。你尽可能让自己的动作看起来平稳，不出任何差错。包好后，你将鸭子递给那个小伙者，他接了过去。管事太监从袖中摸出一小块碎银子，随手丢在你的案板上。银子是上好的雪花银，成色极佳，在阳光下闪着白亮的光。它的分量足以买下你2-3只烤鸭。小伙者告诉你，不用找了，这并非慷慨，而是一种不容置喙的姿态。他们用这种方式在你和他们之间划下了一条清晰的界限。你弯腰低头表示领受，你没有去碰那块银子，只是等着他们离开。他们转身走了，步态依然不急不缓，直到他们的身影彻底消失在街角，那股笼罩在街面上无形的压力才缓缓散去。老张探出头来，朝你这边望了一眼，眼神复杂。你捡起案板上那块还带着一丝体温的碎银子，放进钱袋。那冰凉的触感让你无比清醒地意识到，在这座天子脚下的城市里，有一些人是你永远也惹不起的。他们的出现就像一块石头投进平静的池塘，水面虽已恢复平静，但你知道水下的涟漪还在一圈圈地扩散。当西边的天空被染成一片瑰丽的橘红色时，你知道这一天最忙碌的时刻就要来临了。暮色四合，街道上的景致迅速变换，白日里那些贩夫走卒的身影渐渐隐去，取而代之的是结束了一天工作，前来寻觅晚食和乐子的市民。店铺和食肆纷纷在门口挂起了灯笼，一盏盏一片片用暖黄色的光晕驱散了渐浓的夜色。你的摊位上方也亮起了一盏油纸灯笼，这是你唯一的照明。灯光昏黄，却足以将你的案板和那几只油光发亮的烤鸭照得清清楚楚。这光像一块磁石，吸引着那些饥肠辘辘的目光。空气中的味道也变得复杂起来，烤鸭的果木焦香混杂着隔壁老张炒肝的蒜香，远处酒楼里飘出的酒糟味儿，点心铺子的甜腻味儿，还有行过女子身上传来的若有若无的香粉气。不远处的灯市口方向更是光亮如昼，人影攒动，那里是京城夜晚最热闹的地方之一。隐隐约约的，你能感觉到那边的空气在震动，那是三弦的声音，说书人的惊堂木，杂耍艺人的铜锣，以及成百上千看客汇聚成的嗡嗡人声。你的小摊就处在这片喧闹的边缘，你既是这幅繁华夜景的一部分，又是一个冷静的旁观者。客人们开始三三两两地聚集到你的摊前，有的是附近的街坊买半只鸭子带回家给妻儿加餐，有的是结伴的年轻伙计凑钱买一角解馋，还有从勾栏瓦舍里出来的闲人，一边吃着烤鸭卷饼，一边还在回味着刚才的戏文北京的夜，在此刻才真正活了过来。他卸下了白天作为帝国都城的严肃面孔，展现出一种慵懒市井而又充满欲望的底色。而你的营生也将在这样的夜色里迎来最后的高潮。灯笼的光晕下，你的摊前已经围了一圈人，你看着炉火，估算着时间。当一股浓烈到极致的肉香从炉盖的缝隙中钻出时，你知道时候到了。你打开炉盖，一股夹杂着果木清香的热浪冲天而起。你用长杆将那只烤得通体枣红，周身滋滋冒油的鸭子稳稳地勾了出来，挂在摊位最显眼的地方。灯光照在它身上，那层焦糖色的脆皮反射着诱人的光泽，油脂顺着饱满的鸭身一滴滴地落在下方的盘子里。围观的人群中发出了一阵轻微的骚动。你将烤鸭取下，郑重地放在案板上。此刻你的案板就是一个舞台，而你是唯一的主角。
你换上了那把最薄最快的片刀，左手扶稳压身，右手手腕一抖，刀光在灯下划出一道白链。第一刀，你片下的是鸭胸口最精华的那一小块，人称一口酥。这一片只有皮没有肉，薄如蝉翼，入口即化。你将它单独放在一个小碟里，这是留给点了整只鸭子的贵客的。接着你的刀开始飞舞起来，你的动作快得让人眼花缭乱，但每一刀都精准无比，刀刃斜着切入，手腕轻轻一挑，就是一片连皮带肉厚薄均匀的鸦片。你不是在切割，更像是在剥离，刀锋过处，鸦皮发出极细微的，几乎只有你自己能感觉到的碎裂感，那是酥脆到极致的证明。围观的人都屏住了呼吸，他们看不清你的刀路，只能看到一片片鸭肉如同雪花一般从鸭身上飞起，然后在你的刀尖引导下整齐地落在盘中。转眼之间，半边鸭子已经片完，盘子里码成了一朵绽放的菊花。你没有停歇，紧接着处理另一半。你巧妙地避开骨骼，将鸭腿和鸭翅上的肉也完整地片下，最后只留下一副金黄色的骨架。整个过程行云流水，没有一丝多余的动作。当最后一片鸭肉落盘，你直起身，将那盘片得整整齐齐的鸭肉往前一推。围观的人群中，这才发出一阵压抑不住的赞叹。这不是简单的备餐，这是你对自己手艺最自豪的展示。在这一刻，你不是一个普通的摊贩，你是一个匠人，一个凭借一双手、一把刀赢得众人尊重的匠人。你从围观者敬佩的目光中获得了比铜钱更让你满足的东西。就在人群的赞叹声还未完全平息时，几个衣着光鲜的客人分开了人群，走到了你的摊前。你一眼就看出他们不是京城人士，他们大概有4-5个人，都穿着南边时兴的丝绸直桃，面料在灯下泛着柔和的光泽。为首的是一个40岁上下的中年人，面容精悍，手里把玩着2枚核桃。他们说话的口音也与京城人迥异，带着一种吴侬软语的腔调，即使是争论，听起来也像是低声细语。他们正是被你刚才那番记忆吸引过来的。为首的那位商人告诉你，他们在江南什么没吃过，但像这样把一只鸭子料理得如同庖丁解牛般的场面，还是头一回见。他显得兴致很高，当即就要了一整只刚出炉的烤鸭，并且指明要你亲自来片。他还特意嘱咐酱料、葱丝、黄瓜条和荷叶饼都要双份的。他们就在旁边的长凳上坐下，一边等候，一边饶有兴致地跟你攀谈起来。他们问你，这北方的烤鸭和他们南京的板鸭究竟有何不同？你告诉他们，板鸭重在腌辣风干，吃的是咸香的本味，而京城的烤鸭吃的是现烤现片，讲究的是皮脆肉嫩，以及那一口果木的熏香。为首的商人点了点头，似乎很认同你的说法。他又跟你说起他们此行的见闻，他们是苏州府的绸缎商人，这次是押着一船最好的胡丝，沿着大运河一路北上到京城来交割货物的。他说，运河上真是热闹，漕船、商船、官船挤满了河道，从天津卫到通州，光是过闸就等了2天。另一位年轻些的商人则抱怨起南方的倭寇。他说，这几年倭寇在松江、杭州一带闹得厉害，官军清剿了几次也没什么大用，许多靠海的城镇都被洗劫一空，害得他们的丝绸都不敢走海路，只能全挤在运河上。他的言语间充满了对时局的忧虑。你一边听着他们天南地北地闲聊，一边手下不停将一只完美的烤鸭片好，连同那碟一口酥一并端到他们桌上。他们品尝过后赞不绝口。为首的商人更是挑起一片鸭皮，
对着灯光看了看，称赞它薄如灯影，脆若琉璃。他们也对你的甜面酱很感兴趣，与他们南方的甜酱做了番比较，觉得你的酱料甜中带咸，滋味更厚重。这是一次奇特的交流。你是一个一辈子都没离开过京城的小摊贩，而他们是走南闯北、见多识广的大客商。你们的身份天差地别，但此刻借着这半桌烤鸭，你们却仿佛成了能平等对话的朋友。透过他们的言语，你仿佛看到了一个更广阔的世界，繁忙的运河，富庶的江南，还有远方海江上的烽火。你意识到，你每天烤制的这只小小的鸭子，不仅仅是京城人的吃食，它也连接着这个庞大帝国的四面八方。付账时，为首的商人给的是一小块碎银，给的价钱比市价高出不少。你想要找零，他却摆了摆手，告诉你多的是赏你的手艺。他们满意的离开了，身影很快消失在灯市的人流中。你看着他们留下的银子和空盘，心中有一种难以言喻的复杂感受。送走南来的客商后，又陆续来了几波客人。当最后一脚鸭子卖完，车上的挂钩空空如也时，子时的亘古也远远地传了过来。街上的人流已经散尽，灯市口的灯火也熄了大半，只剩下稀稀拉拉的几点光晕。是时候收摊了。你熟练地开始打烊。你先是用一把长柄铁钳将炉膛里还烧得通红的炭火一块块夹出，扔进旁边的水桶里。木炭接触到冷水，发出一阵沉闷的声响，升起最后一缕带着烟火气的白烟。那股热了一天的温度，终于在你面前彻底熄灭了。接着，你用湿布仔细地擦拭案板和那几把跟了你多年的刀具。你擦得很慢，很仔细，将上面每一丝油腻和肉末都清理干净，直到案板恢复了木头本来的颜色。刀刃在月光下泛着清冷的光。你把陶罐、长凳、案板一一收回车下的木柜，锁好。那个曾经热闹的摊位又变回了一辆朴实无华的木头推车。你推着空了的车走在回家的路上，车轮压过石板路，发出轻微而有节奏的滚动声。街道两旁的屋檐在月光下投下长长的影子，四周万籁俱寂。你闻到空气中只有深夜才有的那种清冽的味道。你回到了自家的小院，推开那扇熟悉的木门，屋里为你留着一盏昏黄的油灯。灯光下，你的妻子正坐在桌边打盹。听到你回来的动静，她立刻醒了过来，指了指灶上温着的一碗粥。你没有急着去喝那碗温粥，你坐在灯下开始清点这一天的辛劳所得。你的妻子也搬来小凳，坐在你对面，拿出家里那本用粗纸订成的账册和一杆小小的艾子。这是一个安静的仪式，也是你一天中最关键的时刻。你将成堆的铜钱按10文一摞码好，再用麻绳按100文一串穿起。灯光下，那些铸着洪武通宝或永乐通宝字样的铜钱，因为常年在市井中流转，边缘已被磨得光滑。你一共穿了7串整，外加几十个散钱。然后你小心地拿起那几块碎银子，放在黄铜制的杆子盘里。你拨动着乌木杆上的细绳，眼睛凑得很近，仔细看着那根悬在空中的红丝线与杆上的星点对齐。那块宦官家仆给的银子最重，足有8钱3分，南来客商给的也有2钱5分。你将称出的分量在心里默默换算。如今银柜钱见1两银子差不多能换750文铜钱。你心算出今天一天的总进账，刨去给鸭农的40文鸭钱成本和柴火、酱料的开销，纯利大概在1200文左右。这个数目听起来不少，但你的妻子翻开了账册，那上面用墨笔记下的条目让你嘴角的弧度慢慢平复了下来。账册上写着
5日前买米1斗，用去50文。3日前给孩子扯了2尺棉布做冬衣，用去60文。昨日你交了这个月的市税30文，还有每日必须开销的灯油、盐、菜钱，平均下来一天也要7、8文。你看着那一笔笔记载，在心里快速地盘算着。你家3口人，不算衣物、人情往来这些大项，光是每日的吃喝嚼用，1个月下来至少就要300文。如果再算上你每月固定要缴的市税和交给行头的份子钱，开销就更大了。你今天的纯利看起来能支撑4天的家用，这算是不错的光景。你清楚，这多亏了那位内关和南边的客商。若是在平日生意清淡些，1天的纯利也就将够2、3日的开销。你靠着这门手艺养活一家人不成问题，但日子过得并不宽裕，每1文钱都要掰成2半花，剩下的结余要1文1文地攒起来，存进床下的一个瓦罐里。那是你家的活命钱，用来应对突发的状况，比如家人生病，或是遇上连日的雨雪天无法出摊。你算完了账，靠在椅背上长长地舒了一口气。你回想着今天遇到的那些人，你比那个为了一副鸭架而奔波的周书生要幸运，至少你能靠手艺温饱，不必忍饥挨饿。你也比那个在衙门里看人脸色的钱吏木要自在，不用为了前程仰人鼻息。但你和绸缎庄的王朝凤，那些出手阔绰的客商比起来，又显得如此微不足道。你更无法与那个让你感到无形压力的内关相提并论。你属于工商中的工，排在士农之后，是这个帝国基石的一部分，却也是最不起眼、最没有保障的一部分。你最大的倚仗就是这身烤鸭的手艺和你健康的身体。你最大的愿望就是天下太平，物价平稳，让你的小生意能安安稳稳地做下去。或许再过个10年8年，瓦罐里的钱能攒够，让你在前门大街的某个小角落盘下一个小小的铺面。到那时，你就不用再每日推车奔波，风吹日晒了。你将穿好的铜钱和称好的碎银子放进钱袋，递给妻子。她接过去，放回床下的瓦罐，发出一声沉闷的声响。她端来那碗已经温热的粥，你接过来，喝了一大口米粥的温润，从喉咙一直暖到胃里，驱散了深夜的寒意和一身的疲惫。炉火的余烬彻底冷却了，但你知道，家的温度和对未来的那点念想会支撑着你在明日天亮之前再次起身。